万一到医院里再检查了，又让拿了咋弄？你又那样没啥事，你大家好，我是杨。这个我前几天咳嗽不得劲，然后今下午，我领着他医院检查检查，这结果出来了，就拍的片儿，或者 CT，或者心电图啥的，这结果拿回来了。然后我问医生核也是，然后他说的就是先喝点药看看，反正多少有点小毛病。但是我不放心，我想着咱明天再去上医院大医院找他县，咱再看看。好乖啊！今天那啥，反正身体不是太很好，所以说我心里哪有不行，下次还不知道的，我先回来了。因为咱就上高了，再说。我，让你坏了不？哦，我这才生活难过。我你要走了，我孩子那，你结果你再给我拿出来咋整啊？哪有我给我吃，这小毛病。我回他准不准？我意思这么着吧，不成，这心电图你也看不懂。这个杨先生，这个换一回了。这个是拍片。那话，我的意思是，咱们这个在大医院看看。但是这样弄的，我有点不满意。这大医院检查啥？我自己平常的我身体我知道啊，没啥事就。我老婆，你也别往心里去。咱检查检查上大医院检查检查，我也放心了。你看咱农村人也都是这，一般不带劲了去检查，几个检查过来，有啥病了，你再拿就完了。他有时候没啥事。是最好。我说不去了，咱没钱，还早上学你不用看咱钱不用你问我来干，钱付我没敢付，是主要担心。咱医院的医生也这样说的，说你还多喝，主要在想说没啥大事，没啥事。我这意思知道吧？咱这个药他该吃，咱上县，咱医院他该去看，懂了？所以我也不敢结婚的，让他看看领你去看看，没啥事更好。说你这屋里要是万一有啥事。你要参加不来啊？不敢多少钱，找没啥人都。万一到医院里再检查了，又让拿了咋弄？呀，没事，这都是小事，检查吧，我放心了啊。你又那样没啥事，你我有点咳嗽，我说我不去，你非得叫我上镇医院去给我看看。这啥样咱不懂的。你看不懂，我拿你。那吧，你说了，我听你的，要上咱叫这拿着。中不中？拿着也不中，惹不看，你到县里人重新给你看。你到了人看是，你到那人不给你拿，咱这结果是搁现在我看的，咱搁他这样看的时候拿了，他搁家里让我们这你我开车，咱走去。这是拿吗？这拍的片子，这这是普通话，我也看不懂，咱不能拿了能到那一拍，是吧？好。你别心疼钱，别心疼钱，你心里别难受。咱就当是个体检。咱就当是个体检，不一样嘛，好吧？我估计我没啥事，我估计不要紧。那你可好，别那，走吧，咱去吃饭。这吃饭这个有我对不了，有啥吃？吃完饭再说。好，咱做饭，走，好，吃饭。